道12号在网络上晒出三克拉的大钻戒照，吓坏不少粉丝，难道是要闪婚了？哎呦不是啦，这其实是一则炫耀文。黄子韬上半年荷包赚满满，从电视剧到选秀节目工作满档，在工作告一段落后，黄子韬宣布暂别演艺圈。但虽然如此，涛哥还是一刻不得闲，除了参加一些代言活动，更在期间表示要开公司，最近为了放松选择到迪拜度假，趁机买了颗钻戒慰劳自己，还附上文字写道：第一颗钻，单身贵族，根本炫耀文无误。有人吓坏表示以为涛哥有喜事了，也有粉丝借机卡位兴奋直呼 This is for me， 瞬间引发话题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